大家好，我是小高姐。今天我们来培养天然酵母。培养天然酵母需要2个材料：面粉和水。先来说说面粉。市面上大多数的面粉是经过滤漂白的，漂白的过程把小麦上自带的菌种就杀得七七八八了，不利于我们培养酵母。你要选用没有漂白过的面粉，我通常会用没有漂白过的全麦面粉。麸皮和麦芽上还有更多的营养和微生物，可以帮助我们更有效地培养酵母。关于水，如果你的自来水是可以直接饮用的，那么它里面很可能还有氯，氯是杀菌的，不利于我们培养酵母。自来水接到玻璃瓶里，放到太阳底下晒一晒，第2天拿来用。你也可以用凉开水或者过滤后的自来水。面粉和水准备好了，我们开始培养酵母。我把培养酵母的过程分为2个阶段：1、培养酵母同时杀死杂菌； 2、增加酵母活性。其实这2个阶段是同时进行的，我们把它分开处理会更具有针对性。先来看第1个阶段，10克面粉和10克水混合，搅拌均匀，盖上小吃碟，放到温暖的地方。你可以放在热水壶的旁边。如果家里的室温比较低，饭盒里垫几张纸，放在热水壶的上面，温度会更高一些。你也可以直接放进微波炉或者是烤箱里。理想的发酵温度是24到28摄氏度，我的发酵温度是24摄氏度。低于这个温度呢，发酵速度会减慢。第2天，经过了24个小时，它看起来没有特别大的变化。翻过来可以看到很小的气泡，只有一点点发酵的痕迹。闻一下气味，不酸也不臭，生面团的味道。直接给杯子里添加5克水和5克面粉，搅拌，继续发酵。第3天，你可以看到很多细密的气泡，但这些小气泡并不完全是酵母发酵产生的。当把面粉和水混合之后，加上合适的温度，各种菌种都被激活了。这里面有我们想要的菌种，也有我们不需要的杂菌。你用鼻子闻一下就知道了，它里面有一点酸味，还有馊味儿。所以这个阶段呢，不需要观察它的高度变化。继续给杯子里加入10克水和10克面粉喂养。我们昨天加了5克水、5克面粉，今天多加了一些，因为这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。第4天，发酵变化更加明显，同时馊味儿也更加猛烈，各种细菌、微生物开始打架，争夺资源，拼命繁殖。取出10克面团，加10克水和10克面粉，搅拌，继续发酵。第5天，发酵还在继续，酸味还在增强，可是馊臭味明显改善了。你的肉眼虽然看不出来明显的不同，但是这个面团已经发生了本质的变化。此面团非彼面团。几天前，我们混合面粉和水，激活了各种菌种，其中就包括乳酸菌。它跟其他菌种一样开始大量繁殖，随着乳酸菌数量的增加，产生更多的乳酸，逐渐使这个面团变成酸性的环境。酸性环境会抑制杂菌的生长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不需要的杂菌会慢慢减少。而酵母跟乳酸菌是好朋友，可以共同生存。取出10克面团，加10克水和10克面粉。我们每次循序渐进的喂养，不仅给乳酸菌跟酵母提供了养料，同时也维持了面团的酸性环境。第6天，你突然发现它的味道是带有一点点清香的酸味，很好闻，完全没有了馊臭的味道。恭喜你，天然酵母跟乳酸菌打了胜仗，杂菌被消灭了。培养酵母的第1个阶段宣告成功。接下来进入第2个阶段，增加酵母的活性。有2个要点：第一，影响酵母活性最主要的因素是温度，所以一定找一个温暖的地方。2，不要让酵母长时间挨饿，养分消耗完了之后呢，要及时补给。来看一下具体操作：取出10克面团，加10克水、10克面粉。我换一个杯子，让大家看得更清楚一些。从这个时候开始，放一个皮筋，观察它的高度变化。
帮助我们判断它的活性和控制喂养的次数。也是从这个时候开始，我们把剩余的面团收集起来，放到冰箱里冷冻。前面没有收集剩余的面团，因为里面含有杂菌。杂菌控制之后，酵母的生长繁殖会比刚开始快一些。到了第6天晚上，大概7、8个小时之后它升到了最高点。你仔细看，可以看到一点回落的痕迹。这个时候又可以喂养了。接下来要过夜，至少要12个小时，避免它挨饿。我增加了它的喂养比例，用1:2:2来喂养。放上小皮筋儿。第7天早上，大概12个小时之后，它长高了2倍，也有一点回落的痕迹，你又可以喂养了。到目前为止，酵母的活性就够了。接下来我就维持这个1:2:2的喂养比例，早晚各喂一次。经过了1个星期，天然酵母完全培养成功。你看，我们把它分为2个阶段，概念更加清晰，简化了步骤，酵母培养起来更加容易。如果你长时间不用酵母，该如何保存？我一般会用冰冻的方法。用一个塑料饭盒，取10克酵母、10克面粉、10克水，按照1:1:1的比例混合。搅拌均匀之后呢，放入冷冻室，它可以保存几个月甚至1年。用的时候提前1天拿出来，你看它冻得硬邦邦的，然后放在室温下让它慢慢化冻。因为冻之前喂养过一次，它在解冻苏醒的过程中呢，也是有足够的养分。24小时之后呢，你看到它的体积增大了一些，上面有很多气泡。翻转过来，盒子下面的气泡更加明显，它已经发酵起来了。闻一闻，又是我们熟悉的酸味儿。继续按照1:1:1的比例来喂养它。搅拌，放一个皮筋检查它的高度变化。8个小时之后呢，又长高了2倍。你看，我就喂养了1次，冰冻的酵母就满血复活了。如果你的酵母没有长这么高，那你又回到了培养酵母的第2个阶段，如何增强酵母的活性问题。培养过1次天然酵母，你就会知道天然酵母面团是乳酸菌跟酵母的共生体。乳酸菌提供了酸种面团特有的风味，并且抑制了杂菌的生长，而酵母繁殖产生的气泡使面食内部柔软而蓬松。天然酵母它有最天然、最完美的发泡机制，所以有着1000年历史的酸面种可以流传至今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是小高姐，我们下期再见。